办公室厨子嗷嗷多，今天天选做饭人士，不戴眼镜的男生。啊，那不就我吗？我就不信我逮不着你。行吧，赶上凤姐出差，做点她乐意吃的。来看看吧，被迫上线的浩大厨给大家整点啥？凤姐没来，整点冒菜，没少整啊，这才能老板。这不还有肉呢吗？主打就是量大，冰箱这点玩意儿又划拉干净了吧？先铺上鸭肠、牛肉，来开始调料吧。一大勺蒜汁儿、豆豉、盐、鸡精，这什么玩意儿？哎呦我，哎呀，先加一半吧。果然是专业。哎呦，闻着味儿我都流口水了。茄子，哎，有点秩序，有点秩序。当个人。哎呦我这一大盆，确实香。哇！无法言表。急啥呀？这还没冒完呢，这还。这不是我的烤鸭吗？让你抽我全给你吃，别着忙啊！这还有肥肠。哇！来啊，再冒一锅。呵，这谁看着不咽口水？哎呀，等会儿的呀！哎呀，又冒一锅呀！哎呦我，这个太香了！哎，你夹个鸭腿，你吃饭。你看耽误事儿吗？尝尝我今天这肥肠咋样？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你看人吃相多好看，我要吃炸弹。这梗让你玩坏了都。哎呀，哇！等等，啥的？那是啥呀？这炸鸡，一会儿再复炸一下。哇，整吧。给它进去。哦，这炸弹抛光了。炸鸡好了。哎呀，冒菜就得配点炸鸡，这是蘸汤吃的，干吃也行。我跟谁研究呢？这玩意儿，你得想，你做饭你得想。快吃一口吧，大厨，忙活一中午不容易。你先别吵我啊！没事儿，明天凤姐就回来了。